根本就不是凤凰，我只是一只低贱的孔雀。我不是孔雀，我就是凤凰。花容绝不会出错。啊 大尊，暂歇雷霆之怒。一个血脉如此低微的孔雀，竟然可以骗过我们所有人。这孔雀上古时期便是凤凰的侍女，魏灵月身怀孔雀血脉，在书院表现又异常出众，瞒过所有人倒也不足为奇。只是，仅凭孔雀血脉，怎会造成百鸟朝凤的异象？ 当日考核最终，可并非仅他一人。你是说？ 也可以留着你侍奉凤凰，可是你一个低贱的孔雀，竟然有了非分之想。你要干什么？你不是想当凤凰吗？那我就让花容好好的洗涤你的灵魂。你是想要烧死我吗？不是烧死你，而是在花容里面。 对。 然是你，魏灵月是我的学生，交还我，便既往不咎。你想要救凤凰，恐怕没那么容易。哼